开 G18的车主注意了，这台车本次维修4个故障点，你的车至少有一个，特别是最后一个，我敢说4S 店目前都解决不了。我身后这台11年的经典陆尊，本次维修4个故障点，总共要花费1万多。第一个故障点呢是变速箱升到4档就不带升档了。第二个故障呢是发动机的正时侧有异响。第三个故障点是烧机油，5000公里要烧掉5升的机油。第四个故障点呢是挂倒档的时候，变速箱发出嘎的一声响。咱们来先听听第2和第4个故障。烧机油治理很简单，更换气密封，更换活塞环，更换大修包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发动机异响是正时组件的问题。变速箱不升档，更换变速箱模块就可以解决。在挂倒档的时候，变速箱发出嘎的一声响，这故障很多公里数大的6AT 变速箱都会有，查来非常不易啊。来看一下，这个齿圈在壳体内间隙太大了，而且呢，它设计是斜齿的，所以挂倒档的时候呢，这个齿圈会在变速箱壳体内窜动撞击，并且发出这种声音。解决也很简单，只需要几块钱。这个车主呢是个爱车之人，通过抖音找到我们，决定要把这些故障呢全部维修一遍。让这台老车再战10年。